小闪的光芒因决心而变得更加明亮。别担心，我会帮你找到回家的路。它飞进小猫，用它微弱的光芒照亮了道路。走着走着，小闪注意到小猫害怕黑暗的森林。为了让它开心，它开始讲述自己冒险的有趣故事。很快，小猫咯咯笑了起来，恐惧也消失了。